效是用在哪里？是选单还是动画？动画居多，选单居多。来，这个部分哈，我先大概先说明一下哦，因为3D 部分呢，我们有一些问题，那我先会提到，那因为会带一些 demo 的部分。那么如果要说到比较深入的3D 的话，因为时间我想应该会不太够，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会后我们可以一起讨论一下。哦，如果比较深入的话，因为其实我想做一个有点复杂的3D 啊，但是时间不太够，所以还是。我们先来看一下哈，这些3D 目前来讲的话呢，我们目前现况大概就是来第一个，这些目前有一堆方面的选取器跟3D 无关，但是呢，基本上目前使用上会方便非常多。早期我们都加一堆 class 嘛，现在可以不需要了。那么再来就是说圆角里面，可是我有圆角的时候，大家太多扁平化，这环境很气氛哦。对，那个尤其是设计师，对我原本是视觉设计师出来的。所以碰到这种情况就会觉得很怒那再来是阴影阴影也是一样原本阴影一直是设计师心中的阴影因为我们想要做阴影但没办法做，那怎么办呢？只好用Photoshop做，做完之后切板有点挺麻烦的那早期开始用 table 去处理这其实让 table 整个弄得很恐怖整个肥大的不行。那再来就是说变形的部分变形的部分就是密卡灯来，再来动画，动画的话呢，也是因为这样子Flash 在手机上面被贾伯斯排挤的时候，对网络霸凌的时候，于是呢，动画世界上动画开始都出来了，那这是何属性？何属性基本上这我们叫做 box， 我不知道各位有在用 box 吗 ？display box， 不是 flex box， 我看到我朋友在用超好用的 ，OK。好，那再来呢 ，Flex，Flex，OK， 那这时候看到 IE 就不错啦，现在 IE 它资源度是蛮高的啦 ，OK， 好，那再来就是说依旧找不到 bug，OK， 这一定要到 CS4 才有办法因为我们到目前 CS3 的CS 的问题点还是在于说它没有办法去找到副程嘛，对不对？还是找不到副程嘛，那小弟曾经玩过一个逻辑性的东西，就是说。我们在 CS3 里面有一个 root 有没有？有印象吗 ？root 这个选取器，我在 LI 里面下一个 root， 然后去找到最外层的，然后再往下找，结果还是找不到，所以依旧找不到吧？这有兴趣的话后面可以讨论。再来就是3D 3D 那其实我请教过画3D 动画的朋友他们有说，其实它不是真的3D， 它是 2.5D，2.5D 那至于 2.5D 来讲的话还是把它当3D 看就好了，因为还蛮好玩的啦。OK， 那再来说常见的问题呢 ，CS3 目前常见的问题就是浏览器的支援度。那其实我常会跟朋友说一句话，就是说支援度是看客户口袋的深度。OK， 基本上口袋的深度决定你的支援度。OK， 再来呢，code的接受度那我们也可以知道，只要不用写，客户通通可以接受。OK， 那这种其实蛮现实的。那可以做到什么程度我们基本上应该不会做到太复杂OK， 能省事就省事。再来效能如何？CS3 的效能呢，在手机上面很好，在桌机上面当然是没有问题，只要你不要写到太复杂。待会给各位看一个比较复杂一点的东西那个东西呢，只要开下去呢，你的零件就开始起飞。那飞到哪里就不知道。OK， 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怎么写？当然不是客户自己写。待会呢，我会做一件事情，就是叫现场coding。好，那这个我们会保留一点时间下来，这个组很大的一个作为好，再来3D 的属性，我不知道因为开始玩3D 的朋友可能不多嘛所以不多的话，我会介绍一下我们3D 的属性那希望说在这一次的会程当中，我希望可以让各位能够有一点点的收获因为其实一开始我不知道，我觉得 CS3 对我来讲一直都觉得它是蛮 easy 的一个东西，是套回是我觉得它真的是蛮简单的一个东西。那唯独就是说浏览器是比较复杂，对吧 ？OK， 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来CS3D 来讲的话，我会有几个属性来透视点，透视点 perspective， 这东西会是我们的很重要的一个属性之一。再来呢，透视原点，透视原点，再来呢，变形的原点，transform region，再来呢，变形的
的样式，好，变形的样式，好，这个东西会关系到我们这个部件出来之后啊，它到底会呈现3D 还是平的，好，是平的还是立体的。好，再来变形的属性，好，变形属性应该会蛮多朋友开始在使用的。OK， 好，那变形这个 transport 的部分来讲的话呢，我们在 IE8上面是可以用一部分，好，可以用 matrix 的方式来达成我们的需求。好，不知道各位有用到吗？好，那小弟最近有做到一个，就是说用 CSS 呢直接支援到 IE8，然后做一个六角形出来。好，在 YouTube 上面有，好，那个后面再说哈，因为待会看不好，如果是的话就 OK。好，那再来呢，这个基本上我们会有这5个，好，5个项目是我们在做3D 的时候比较重要的部分，好，比较重要的部分。那么再来透视点来讲的话呢，我们会区分成说，是写在呢我的物件自己身上，还是呢写在呢bug身上，就是写在副层。好，如果说你要做一个立体的盒子的话呢，基本上会写在副层上面。好，不知道各位有做过吗？好，副层有吗？你都写在副层还是自己身上？写在副层的举个手。好，3个4个，好，蛮少的哈。那写在自己身上有吗？有吗？没有。好，来再来哈，就是说我们的透视点要写多大？这是我最常被问到的一个问题哈。透视点基本上跟视觉设计师会比较有一点关系啦，因为我们要画透视图的话，一定要知道那个透视点要放多少。好，那为这个透视点，我曾经去问过室内设计师，曾经去问过3D 动画师，问他们说，那个这个 3D 到底怎么样去呈现出来？那透视点到底是如何去影响的？然后室内设计师就跟我说，他说随便抓。我说你们学校是这样教吗？他说学校说有公式，但是随便抓。我说好，这是一个非常好的答案。OK， 所以我曾经为了这世界3D 的部分，我卡关卡了半年之多。对，那再来呢，我去问了3D 动画师，3D 动画师说那简单啊，多简单，你就拉个摄影机就好了。然后我就好，那摄影机可以设计参数吗？我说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那参数就一堆很复杂的东西，然后就还是搞不清楚到底要怎么去处理哈，到底要怎么去处理？那我们来看一下。来 ，perspective 呢，基本上它是我们的眼睛跟屏幕的距离哈，但是这个地方哈，如果初次碰到的朋友哦，你可能会因为这个问题点而去影响到你的观念哦。来，基本上呢，我们设定我们屏幕跟眼睛的距离啊，我今天如果说一个附件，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哦，这个是 DIV， 这是我的桌面，这是我那个屏幕哈。来 DIV 呢，在我的屏幕上面来看的话呢，基本上距离这么远。跟距离这么近 ，DIV 会一样大吗？不应该吧，不应该吧。但是先抛弃这个观念，不要理它，会一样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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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有成功哦，好 ，OK， 好，所以基本上呢，你就先建立一个距离给它就好了，好，建立一个距离给它就好了。那么接下来呢，好，那观念先了解了哈。那实际上呢？实际上你的部件会有大有小的原因，是因为说你的 DIV 是距离你的屏幕比较近还是比较远？它是靠近你还是远离你？然后简单说明一个观念大家应该很容易了解。然后我的 DIV 呢，基本上这个 DIV 是500像素，看得出来哦。OK， 我相信能看出来。好，那我眼睛呢跟这个 DIV 的距离是1000像素。好。那于是我去设定一个，我们都知道3D 会有 X 轴、Y 轴跟 Z 轴是吧？好，所以按照各位的距离来看的话，我今天如果是一个眼睛跟这个荧幕距离是1000像素，那我这个物件这个 DIV 它是500像素来说的话，我将这个物件往前面位移，移动这个 Z 轴，好，那我移动呢到500像素的位置是到这里，没错，那移动到800像素到这里，这个时候。东西在你眼前，对不对？那东西比较大，对吧？在你眼前比较大。那移动到1200的话呢，很大。OK， 就看不到了。好，所以基本上它是这样的一个观念，好，是这样的一个观念。我们要实际写过一次，可能会更有感觉。好，那再来就是说啊，我眼睛的距离呢，还有一个部分，眼睛的透视点的位置啊，透视点的位置来讲的话，这是一个萤幕。我的眼睛的对到是正中间，
是对到是，你可以再看，眼睛对到正中间，还是对到我的左上角？那基本上直直的对到左上角，那物件的变形可能会有点不太一样。OK， 好，我简单来说明一下。如果说啊，好，如果说我今天呢是在眼睛对到正中间，我看到的物件可能是这样的形状 ，OK 吧？好，那如果说我今天眼睛对到的是左上角，好，我眼睛对到的是左上角，当我现在物件做变形的时候，好，我可能看到会是这个样子。转角的时候，眼睛对到正中间，它的变形是长这个样子，看懂是吗？转45度角。OK， 好，那我眼睛是对到下方的话呢，它跑出来的效果会变成是这个样子，底下是平的，上面会有透视点的效果。OK， 好，只是说大部分我们比较不会去控制这个透视点的位置啦，除非真的有需求，不然大部分不太会去做到这个地方。我们待会做的一些 demo 里面它会有这个地方。那预设来讲眼睛的位置这个透视点位置是对到正中间。再来 transform region 它是定义你变形的原点，预设也是在正中间。好，预设也是在正中间。OK， 再来 transform style transform style 来讲的话呢是变形的样式。变形的样式基本上在我们的网页里面可以有平面，可以有3D， 可以有平面，可以有3D。平面来讲的话就是 flat， 好 ，flat 这个地方。OK， 那如果你要 3D 的话，它的属性值就是 preserving 3D。OK， 好，这个东西会严重影响到你底下 DIE 展出来是 3D 还是平面。你可能一开始看到是 3D 然后转了一个角度之后，它竟然是扁的。OK， 好，这严重影响到。那再就是说perspective 3D 的部分它预设是不会继承的，预设是不会继承的。它不会继承情况之下呢，我做底下要做很多的3D，我每一层都要写，每一层都要写。好，待会可以看原始码。这边看起来有点乱，对不对？原始码是共同的语言。再来 transform。transform 来讲的话，我们会有它基本上叫做变形嘛。变形来讲的话呢，会有 scale 比例。这如果之前有写那个 Flash 的话，应该大家都很熟了。Skew 倾斜，再来是旋转，rotate， 还有 translate 位移。OK， 好，那这几个部分呢，我们合起来大概就长这个样子。transform， 然后呢，你会跟着4个数字，scale、skew、rotate， 还有 translate。然后特别注意到这4个数值的放置位置、先后顺序，会严重影响到你呈现出来在画面上转动的效果。因为整个是3D 空间的概念。OK， 好，所以有兴趣可以稍微去玩看看好，再来，那我们也有可能会长成这个样子。不是骇客任务Matrix。OK， 好，基本上它是可以用数学运算出来的。这是小弟目前非常欠缺的。就是呢，它可以利用三角函数将转支阵列去把我们前面这些呢数值把它演算出来，算成一个 matrix 部分。OK， 好，算成一个 matrix 一个数值的部分。那基本上还好了，6个数字而已其实这个地方来看一下，这个才是3D 的 matrix。手机有点晕了。OK， 好，所以开始后悔说，当初为什么好好学数学啊？对 ，OK， 好，几个零啊。好，所以基本上如果说数学功力够强的话，其实可以再开始去研究 matrix 这一块。那我们可以利用程式去控制3D 的话，效果会非常好玩。效果会非常好玩。好，再来，那我们直接就来看 demo。直接来看 demo。不是这个，好，来看一下。简单的3D， 简单的3D， 大概是这个，这是简单的3D， 翻面很常见嘛，一网的夹字，OK， 好，这种是简单的3D， 简单的3D， 那么简单的3D 应该比较多人在使用了，那我会用清单的方式，是因为说这种东西我们用在购物中心还蛮好用的。购物中心，你们现在去看商品那个部分现在其实很多的变化很少，看来看去都是不会动。OK， 看来看去都是不会动。那像这个嘞，我们
蛮有趣的吧 ？OK 吗？打个广告一下。OK， 好，所以基本上呢，你可以让整个画面一开始呈现有3D 的 feel 了，开始呈现有3D 的 feel 了。问题来了 ，IE 呢？想必大家都动过。IE 的话呢，基本上我会用的做法就是说，3D 既然它不支援，就不要勉强它支援。不要勉强它支援，你就写一些只有 IT 懂的 CS 的口，用 CS 那个的方式，直接让它用 precision 或者是opacity 的方式，用透明度的方式去处理掉它。你可以用 left 的方式把它推出去或干嘛的，或者 display 的方式去处理掉它。那这样的话呢，其实我们可以在比较先进的浏览器上面可以看到 3D 的效果，就不会因为1/2的 IE 造成我们的遗憾。OK， 所以基本上这个是可以玩的。那再来这种应该都还算常见到，还算常见到。所以我今天如果说我今天的购物中心啊，商品陈列的方式啊，改成用这种方式去陈列的话，我可以让它右边这边呈现出来是价格，那么呢，我没有做到，但是我可以让它摸到左边就向右翻，摸到右边就向左翻，一边呈现的是商品的价格，一边呈现的是什么？商品的说明。OK。那整个购物呢会变得有趣许多，有趣许多。OK， 好，那么再来选单，这种可能就比较多人去看到了。怎么坏掉？好，临时坏掉，所以它可以折起来，它可以折起来。那折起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也是单纯直接使用纯 CSS 就可以做到。使用纯 CSS 就可以做到。那这种其实如果之前有逛过网络，可能有些地方有看过。那目前折叠的这种写法，就我所知有2种，2种写法各有优缺点，那基本上你要折成4个的话，都要切4个区块。对，那4个区块是同一层，还是包4层？深度到4层，这2个写法就不太一样。OK。好，再来加一点程式的话呢，我们可以让它变成像这个样子。来切一下，因为我需要变手机画面。因为我们目前 CS3啊，在手机上面的效能会比较好。OK， 至少比你用程式去法来的好，而且还有3D 的效果的话，你要去做到这种其实还蛮 easy 的。OK 吗？要做到这个还蛮简单的。好，再来。OK， 好，重点不是说你在网上看过了多少，重点是你刻不刻得出来，这是重点。那在这一个页面当中我只使用了一件事情，程式我只做了一个部分就是你的 class 那个。所以很多的效果我基本上都使用 CSS 去处理。我的程式呢，让它落地最轻，因为小弟不太会写程式，我只会一个 class。OK， 好，所以基本上这个地方我们可以很快速的就可以达到这样的效果。那如果你要再更多变化，当然是 OK 的。再来 ，OK， 好，这么大块。好，那这个地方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发现到一个小细节因为其实我在做一些 sample 的时候，常会买一点点的小细节啦，买一点小细节。就是说，我们发现那个menu 下来的时候，其实比较暗的，出来之后才变亮。再看一次，有吗？对，这个是小细节。可是如果说看前面的话，有变暗吗？没有，对不对 ？OK， 好。再来就是说，我们可以去做一些时间差，时间差的部分。第4这个会有时间差，它是整个先推开来之后呢，再让那一个选单收回去，再让那个选单收回去，那么呢，移除的时候也是一样，先让选单收起来，再让整个区块收回去，
那整个过程是使用 transition 做到的 ，transition， 不是 animation 如果接触 CS3 的话，是用 transition 做到的。我个人比较喜欢 transition， 我不太喜欢 animation， 因为它太啰嗦了点。对，我比较喜欢自动化一点。OK， 他们之间有一些简单的差异啦，都是一些小细节的部分。那么像这一块来讲的话，你可以看到它会弹过头 ，OK 吗？那弹过头这件事情来说的话呢，基本上我们是加了3D， 可是我们可以用很快速的方式去达到我们主要的效果，就是呢加一点点的加减速效果。那这种效果来讲的话，如果有使用过的朋友，应该会知道它可能会有一些 is in out 或者 is in is out 这种所谓预设的加减速效果。我个人对那种效果实在是没有感觉的，所以我用制定曲线的方式。我用制定曲线的方式，网络上也有工具，有知道吗？有工具啦，OK， 工具可以丢掉自己写。有兴趣的话，我们再来讨论一下。OK， 其实蛮简单的，其实蛮简单的。那好，再来。好，接着呢，我再多加一点东西看看，像这一种，纯 CSS3。那到底可以用在哪里呢？其实如果说我们把它当做是一个资料来看的话，每个点都是一个资料，那搭配程式去做控制，应该会有趣的多。有趣的多。那现在基本上还不太会转我们让它转一下好了，再加另外一个。用时间差，开始有个广告，没有拿掉。基本上这个时间差呢，用一个简单的 CSS animation。用一个简单的 CSS animation 就可以让每一个都产生动画，我不用刻很多个，不用去刻很多个 ，OK， 那既然可以做到这个样子，其实我们要去建构整个3D 环境的一个 UI 界面，其实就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会变得非常有趣好，再来第3个。这也是一样好，那时间不够多，再看最后一个，这应该就可以做了吧？这个会比较有趣一点一个方块基本上会有6个面，6个面还要再放在2个 div 里面，总共8个 div，8个 div 放在98加6 26个，28个 div 里面，所以基本上加起来大概是200多，没记错的时候200多个 div 做这一个，对。纯手刻。好，再来，其实这些3D 是不太困难的所以的话，基本上我们就现场来一段。怎么写？放感情去写。要对 CSS 有爱。好，那再来先了解结构一个盒子来讲的话基本上会有6个面。所以呢，我先建立一个3D 的空间，放所有的物件，然后呢，把透视点放在那一个3D 空间的物件当中。OK， 再来一个盒子有6个面，所以所有的面会在一个容器里面。接着我去控制控制这个盒子，也就是控制一个物件比控制多个物件会比较简单。来得简单。所以我们直接来示范一下。基本上呢，我们出来的效果会是像这样。这是一个方块，这是一个方块。所以呢，我直接呢。去让它旋转的话，盒子在这里这里盒子 box， 看得到，你去找一下角度吧。这实际可以跑出来的 ，OK， 所以我们就来写一下这个，剩没几分钟了好来，我们要挑战一下。3分钟写一个盒子。所以呢，基本上我们来看一下，刚才那段原始码，基本上呢就是这一堆，所以呢，砍了它先 ，OK。所以基本上我要有一个盒子的话，我需要有一个会有一个3D 的空间，再加一个盒子，盒子里面再加6个面，对不对？所以呢，我需要。给我一个箱子，他就给我了。
把这些 class name 都把它建出来哈 ，class name 把它建出来。好，这个时候呢，会需要一点点的手工时间。好，所以 space。好，再来呢是我的 box。好 ，box。好，然后呢，再来是我的 box 底下的 div。再来呢是我的前面，快空。再来是 back。再来是 back。再来是 top。再来是 button。什么？还差一个 right。好，那这样弄好了之后呢，那我会需要放感情去写，所以呢，给我一点点东西哈，给我一个3D 空间。OK， 哎，竟然坏掉了。只好用这种方式了。好 ，OK， 这叫做 bug 了。好了，出来了 ，OK。好，那既然已经有了这些东西以后啊，好，现在有这些东西以后，那我的 box 当然也需要一些东西啦。那再来就是说，我的3D 空间里面需要有一个3D 的透视点，好，3D 的透视点，好，所以。好，出来了。好，所以目前的画面出来应该会长这个样子，就是每一个面都有一个区块啊 ，F K L R T B。哦，那基本上红色那个区块就是我们的空间哈，红色区块就是我们的空间。好，那么接下来呢 ，bus 的话呢，需要给它一个箱子的设定。好，所以呢，好，箱子的设定。可以看见我跟它改起来的时候，好，那再来呢，我们会有一些箱子的空间需要去处理一下。OK， 好，再来，我的底下的部分呢，好，底下的部分我需要处理一下，就是说箱子会有6个面嘛，就是在 box 底下会有6个面，对不对？好，6个面。那6个面来讲的话呢，我们快速的去设定一下。好，设定完毕。最后面呢，我需要针对每一个区块去设定。来，先看一下目前效果会长成这个样子。我已经转了一点角度了，好，已经转了一点角度。来，最后6个步骤，最后6个步骤，好，因为时间到了，来看一下，这个是前面嘛，对不对？所以箱子的前面，它又不理我，干嘛这样？好，箱子。脏的前面，真的好，来箱子的前面。OK， 好来，再来，好，来再来箱子的后面。有的。